欢迎收看《明州时尚》，我是曲爱玲。相信呢，大家已经感觉到幸福的味道已经接近了。是的，大家要团圆团聚的时刻即将来临。所谓的围炉团圆呢，已经是我们中华特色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所以呢，其实满桌的菜色，它象征的意涵呢，是吃尽我们的吉祥如意之外，也是让大家能够在这个温暖温馨的时刻当中，感受到家庭的幸福美满。所以今天呢，其实我们有星级的主厨呢，为大家打造了今年的洋洋得意当中呢，当然是道道经典巨献，而且御品真传，所以相信大家团圆之时呢，也可以吃到所谓的星级主厨的手艺。现在我们就一起来品尝看看喽。羊年到来的，喜气洋洋，所以现在呢，我们满桌的菜色，大家已经看到这个团圆的气氛已经开始了。是的，围炉的时候呢，很多的朋友呢都在想一些菜色。其实以前爱玲小的时候呢，都是妈妈前几天呢就一直在那边写食谱，但现在呢不用大费周章了，因为呢我们就有像阿图师，我们的主厨呢一样的来帮我们来这个打理所有的这些美食料理。那所以今天阿图师，今年呢你们饭店推出的年菜的特色可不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我们今年推的特色哈，因为不外乎我们的龙虾了。因为龙虾现在一般哈，外面很多是用沙拉。沙拉的话，我们怕说过年期间会吃得太过于负担，所以说我们今年特别调了一个和风的酱汁。和风的酱汁，对。那可以请那个阿图师来帮我服务一下吗？是的。好，我们可以看到这大片大片的龙虾肉，哇哦，看起来配上我们的色泽就非常饱满哦。阿图师他的酱料就厉害喽，配上我们的和风酱汁，也是这样吃起来比较不会有那个负担，特制的，对不对？是。所以其实呢，这个龙虾一般这个切片呢都是一个前菜开胃菜，所以不要觉得说一开始吃就有非常油腻，太饱足了，对不对？是。嗯，好吃哎。我觉得配上和风酱相当的有味道，而且我觉得好 match 哦。是，所以说我们今年才会推出这个不同的料理。而且龙虾自己的肉质本身就有这个甜甜的味道，是真的很厉害，是的。然后旁边好像还摆了一些，我们来自东港的黑金。因为现在很多坊间哈有这个师傅们，他们特制是说现在我们的乌鱼子，他会怎么讲？会配上说像我们的水果，配上水果像水梨、像苹果，但是我们还是用传统的，这个是蒜好，对，还有我们的萝卜，但是一般人坊间就是说很多就是说把这个乌鱼子跟萝卜跟蒜弄在一起吃，是，但是我们是建议是说我们的乌鱼子先吃哦，要先吃啊，因为如果说你把它配合在一起吃的时候，会变成什么讲？吃不出它的原味，丧失它的原味在，所以说我们就吃完，就是我们然后就是说再来配，最后我们是萝卜，就是说要吃下去的时候，就是把我们它的余味，把它给除掉，我们吃下一道菜的时候才不会有，还有留在这个它的香浓的味道，好好吃哦，是，所以其实我们自己本身在地的食材其实就很好用，对不对？好，那我们再看看我们的冷盘好不好？我们的冷盘不外乎就是醉鸡、素鹅、凤尾鱼，还有我们的海蜇皮跟我们的松板猪。所以这是我们的这个江浙菜里头，这相当独特的吧？因为我记得我小的时候，我外婆家经常在年菜以后就是海蜇皮，然后在我们的这个小的这个鱼，然后在这个素鸡啊，然后我们的醉鸡都是上桌的。是的，因为以前的话，我们两岸还没有通的时候，我们的凤尾鱼是罐头装的。对，其实凤尾鱼这个自己做会不会很繁复啊？也不会，也不会。好酷哦。对，现在我们都是来自说两岸交流之后，我们有新鲜的。好，以前吃的都是罐头的。很好吃哦，脆脆的，而且它甜甜的。是。好像上海菜、江浙菜都喜欢加一点糖，是不是？上海菜比较偏甜一点点，好吃哎，然后就是非常的脆，然后我觉得会让你很刷，所以就想要一口接一口。是的，然后当然是我们的醉鸡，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松板猪，松板猪，对，松板猪要吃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加上我们特制的蒜泥酱。这边有蒜泥酱哈，是的。好，然后当然呢，就是松板猪自己本身其实原味也是可以去试一试啊。是的，
嗯，好脆哦，但是它又很嫩。对对，我们一头猪只有两片的松板肉，很厉害哦，所以非常珍贵。是的，哇，在这过年的时候，大团圆，其实这桌上摆的这所谓的料理、菜色、食材呢，我觉得都是要有来头的。我觉得这才让你一年一度这个所谓的围炉的时候，有非常难忘而且 special 的感觉。好，接下来呢，师傅会建议我们吃什么呢？接下来嘛，我们就吃我们的佛跳墙。佛跳墙，这也是年菜里头必备的。是的，那今年就是这一周佛跳墙有什么特别的地方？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我们是精心特别，我们用了当地的食材，下去慢火熬煮，然后里头里头不外乎就是我们的鸡肉，鸡肉排骨，但是我们今年还特别加了。鲍鱼，鲍鱼在里面，对不对？对的，鲍鱼片在这边。是的，我们采取用的是澳洲的清汤鲍鱼，一头鲍下去做。嗯，咬劲，但是不会太老。是，对。哦，还有味道哦。所以这一盅要熬多久啊？这个最起码都要有两个小时。嗯，真的好美味哦。所以呢，其实我觉得这一锅的这佛跳墙吃下去呢，大家就已经有这暖暖而且非常温暖的感觉。围炉是中国人每年的一大盛事，看艾琳吃的阿图师准备的一道道年菜佳肴，不禁也倍感幸福。而接下来要品尝的是阿图师的拿手佳肴无锡嫩紫排。那接下来这一道呢？这道是我们江浙的名菜。嗯，叫做这无须肉骨头，哇，也是叫做无须排骨。嗯哼，但是我们以前的做法比较小块，嗯哼，比较小块的时候，对，都好像是这么大一块的。对对对对，那个就是适合我们就是什么讲家庭，对，家庭跟朋友一起聚餐的时候，就是吃饭的时候，我们用这个小块的。嗯，结果说我们是发觉是说小块的东西很好吃，但是我们研发的比较大。可以上得了我们这个桌面，嗯，起来看起来我们的食材比较气势一点。对，所以其实我们去看一些喜宴啊，或者是寿宴，或者是像这种围炉的时候，大家想要有气派一点的感觉的时候，都会用这大筷子，对不对？是的。可是真的这咬下去呢，其实我觉得这个整个这个味蕾当中，你可以感觉到真的甜甜的那肉汁出来，是的，真的很棒。我就说这个菜非常下饭，小朋友老人家其实都会非常喜欢。接下来我们介绍的是我们这个北海道，来自北海道的大的鲜干贝。嗯，为什么特别选北海道的呢？因为北海道的干贝它比较鲜甜而且饱满，嗯，所以说我们会采取用我们日本这个北海道的鲜干贝。嗯，好，所以呢，我们炒了就是不同的蔬菜在里头做搭配。嗯，它除了甜之外，我觉得它有自己一个香气在里面。对，嗯，好吃耶。是，真的哦。所以我觉得食材的选择真的非常的重要。哎，那所以当然这是一个海鲜配上这个蔬菜。那另外呢，我们当然还有这个所谓上海小笼包，是不是？是的，上海的汤包是，这也是你们非常拿手，而且我想也是主推的一道菜。这是我们江浙的一个名点。嗯，好，我们可以看到，哇，注入了老母鸡汤在里面。是的。好的，所以呢，其实来到了这所谓的上海餐厅、江浙餐厅呢，如果没有这一道呢，其实就少了一味儿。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汤包又注满了我们的鸡汤，现在就咬下去汤包哦。嗯，真的非常的浓郁。然后呢，其实我觉得小笼包就是它的皮的厚薄，其实也很重要吧。是。嗯。嗯，很汤汁非常的饱满，好吃，真的好吃。让艾琳连最后一滴汤汁也不放过的上海蒸汤包，皮与馅的黄金比例搭配的天衣无缝。当鸡汤化开与肉馅融合为一体时，香气四溢，口感加倍。而下一段节目当中要品尝的鱼翅炖全鸡，只保留住鸡汤最精华的鲜美与清甜，喝起来完全不油腻，且齿颊留香。
们这个鸡汤也是用我们的老母鸡，下去熬制，差不多蒸也是要蒸一两个小时。哇，真的是，来，我有个汤碗，哎，请安姐品尝看看。好的。哇，真的很香，很浓郁耶。但是我觉得它不会太油腻耶。不会不会不会，因为我们老母鸡汤它是蒸过完之后，我们是会把油去掉，留下它的原汁，前置的一个动作之后，所以留下它的原汁之后呢，我们再来熬煮这个鸡汤。是的，所以呢，你可以看到为什么它好喝浓郁，但是又不会太油腻呢？所以这前置的工作是做了很多的处理，真的很赞。好，然后呢，再来我们可以看到有一道素菜在前面，那这上头呢有撒了一些这个干贝在上面。是，这也是我们的特色，因为大部分像过年应景，这是外乎常年菜，是芥菜。那所以说一般来讲，外面的是它是用干贝丝蒸过之后，然后下去勾芡，但是我们做法是把我们的干贝蒸完之后再下去炸过，让它酥脆，更有那个香气在。所以做法稍微有一点不一样。是的。好吃耶，而且那个芥菜它完全就是还有保持它的脆度。对，因为你没有勾芡很多，对不对？是的，因为如果勾太多它就变成软啪啪的在那里了。是的，所以其实真的很有味道，而且就像刚才师傅讲的一样，它的干贝经过这个炸之后，香气再煮进去的时候，我觉得整个味道更加的入味了。是，赞哦。当然咯，一条鱼呢在这个年菜当中是非常重要的，它有这个年年有余的意思，所以几乎是大家吃不饱最后还是要把一条完整的鱼呢上上来。所以这个鱼呢特别设计是用个红色，对不对？有这样的意思吗？也是讨一个喜气啦，但是我们就是说采用我们澎湖外海这边的深海鱼七星斑。是的，那七星斑它的肉质的特色是，因为它是野生的，所以说它的肉质非常的 Q 弹，非常的那个甜美，就像在吃土鸡一样，对不对？是的，澎湖的七星斑肉质呢 Q 弹甜美，咬起来就比较有咬劲，是，对不对？但是呢，它很快的也就在你的嘴巴里头融化掉，散开来。哎，好吃哦！所以其实我们在这边可以有这个一家大概十口的人来这边吃这个围炉呢，其实吃到这样子的一道菜之后，其实每人吃一小口也感受到的作为年年有余的一种氛围，大家也可以分享到这种吉祥。当然在这个围炉的时候呢，大家除了吃完我们的咸点上海江浙菜以后，相当有名的一些甜品呢也会在我们的桌上出现哦。到底有哪一些呢？我们请我们的阿图师来为我们介绍一下。对，这个八宝月泥也是我们江浙的名菜之一。哦，真的吗？我一直以为它是北方人的菜哎。但是就是说，在过年的时候，几乎全中国大家都会有这种八宝饭，对不对？讨个吉利，大家是讨个吉利应景。对，那这八宝到底有哪八宝呢？它不外乎就是说有莲子，有葡萄干，有我们的干纳豆，还有我们的亚达子，还有我们的干的那个甜菊。哦，对对，吉嘛，吉利，对不对？是的，所以说这就是各个师傅他用的食材，也有很多人用别种的食材，好，还称为八宝。然后旁边还有一些花生粉，花生粉，是的，要不要帮我撒一点花生粉在上面？是的，加上花生粉的话，它会更浓郁更香。哇，大家看到没？花生粉，是的，撒在上面。赞哦！哇，整个芋泥好细哦。是的，我们这个芋泥是经过蒸过，蒸过完之后，我们再经过搅拌。好好吃哦，就已经感受到那个所谓的吉祥如意的感觉都已经出来了，吃进去就已经觉得非常美味，很开心。是的，再来一道，我们看。圆圆满满啦，圆圆满满是不是？是，
这是我们不，我们江浙的也是一个名点，我们的萝卜丝酥饼，外面酥酥的像可颂的皮一样，那当然其实底下呢它也沾了一些芝麻，白芝麻在上头。好，我们可以看到里面，哇，你看什么叫做萝卜丝饼，这丝丝都在里面哦，而且得有真材实料。是的，嗯，好吃哦。然后又放一点葱，是不是？对，放点葱，放点胡椒粉提味。好吃哎，可是应该很难做吧？哎，这个是看师傅的功夫了。嗯，对阿土师来讲的话，什么都难不倒他。但是我觉得最重要就是，除了吉祥如意、圆圆满满，然后吃了这一桌菜之后呢，所有的这个全家大小都会感觉到非常幸福美满，而且相信呢，这迎接到我们的羊年呢，真的是喜洋洋的感觉。当然了，除了能够来到我们的饭店里头吃到这样子的一个围炉的这个套餐之外呢，当然所有的朋友如果说我们还是希望能够在家里头团圆，没有问题，其实你也可以买回家，所以也有这个买回家的版本，对吧？有。好，所以呢，如果订不到位，不要生气，不要难过，因为呢，你还是可以订购他们的美食呢，到家里头去做个暖暖而且非常幸福的这个围炉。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看我们的外卖版本。看完了今天艾琳带大家品尝由星级主厨精心设计的多道经典上海功夫菜后，对于阿图师在食材上的用心与30年资历下呈现出的道道功夫菜，是不是也食指大动了呢？除了可以在饭店品尝，若你习惯在家中围炉，也可以品尝由阿图师精心设计的外带年菜。曾获外带年菜终极评比冠军砂锅鲢鱼头，采用新鲜鲢鱼头先行油炸，加上各式配料入锅煮，口口都是满足。更有讲究细火慢炖，肉软即化的苏杭东坡肉，而招牌醉鸡，鸡肉香 Q， 酒香浓淡迷人，入味的恰当好处。而年菜中绝不能错过的鱼翅佛跳墙，采用慢火熬煮老母鸡汤底，配合各种养生食材，汤底精华鲜甜。另一道代表年年有余的葱油大石斑，严选24两重的新鲜石斑，大火气足，独门蒸法，肉质滑嫩鲜美，道道月品蒸转庆团圆，让您吃得满足，也把2015的好运吃出来。